王总，这是南城商业行的司经理啊，我们以前认识，司经理好久不见。王总好。来，王总，包厢订好了，咱们先去。好，司经理，走。我跟周柱是老熟人了，就不跟他客气。这第一杯酒呢，敬王总。司经理，你这话说的就不对了。难道我跟你不是老熟人吗？你没做客户经理的时候，我们是没少打交道啊。我这不是怕您贵人事儿忙，早就把我们这些小人物给忘了吗？既然王总您今天这么说，那我就厚着脸皮跟您认一回熟人，还请您多帮忙。哎呀，这按理说呀，这个忙我是应该帮的。但是前2天这个江州商行的人找过我，那个小姑娘是个利索人，在酒桌上就跟我拍了桌子。她喝一杯红酒，我买她100万的理财。这我一看，人家小姑娘也挺不容易的，我就答应了。哎呀，这会儿让我帮忙，怕是不太好办呐。王总，您有侠义又讲诚意，这一杯呢，不为别的，就冲您的人品，我佩服。所以我就更不能让您为难了。人家喝红的，那我就得喝白的，才更能显示我的诚意。至于是100万一杯还是200万一杯，就看我在您这儿值多少面子。好，我就欣赏司经理你这样的爽快人。服务员，把我在你们这存的2箱白酒给我拿上来。以前你爷爷收那么些破烂木头回来，村里的人啊没少骂他败家。谁能想到，就我们这群老不死的，能住上这样的房子，多亏了你爷俩。阿琛呐，你修的这个园子啊，真好。我只是把爷爷收回来的木头重新拼凑了一下。阿婆，这窗帘还缺些零碎，我回去找找，一会儿回来帮您安好。不着急。阿琛，把这个毛鱼拿回去，给你爷爷炖汤。谢谢阿婆。自从订货商跑路之后，这些半成品也就没钱做了。周峰想着卖给收废品的吧，可人家收废品都嫌占地方不肯要，我也是实在没办法，才想着带回茶园，便宜点卖吧，能卖一盏就多笔开销。新年园子里要办游园活动，会用上大批灯笼，到时还有很多游客，应该能卖掉一些。你说的这些其实我都想过，村里呢也愿意帮忙，可是这些半成品拿出去不会有人要的。我来试试吧，
到新年还有一段时间，应该来得及。那如果这样的话，哎呀，我就有脸跟司经理道歉了。姨妈来了。有人吗？可不可以帮我个忙？小姐没事吧？尊敬的思清女士，南商信用卡祝您生日快乐，幸福长久。尊敬的思清会员，南城商行祝您生日快乐。本月您的南商信用卡没有一个活人气。祝思清女士生日快乐。加他们微信，都是南城有车有房的本地人，要求别太高。你这个年纪没资格挑三拣四了。祝你生日快乐！祝你生日快乐！他在你学校上小学，你先带几年怎么就不行了？你这天天早出晚归的，那我也没见着你工资比别人高啊。你赚的倒是多，每天堵着别人的门卖保险，也不嫌丢人。还有啊，你别忘了，我们离婚，女儿是判给你的。是你不肯要硬塞给我的。仅代表全世界祝思清生日快乐。你妈不要你了啊！你要是再不懂事，爸爸也不管你了。人家都能考满分，怎么就你只有97分啊？别给我丢人！怎么又要钱呀？思清，你要体谅爸爸赚钱不容易，尤其现在妹妹还小。要不你这课就先不补了。又不是就你一个上重点，瞎得意什么呀？你要多让着妹妹，要懂事啊！你能不能争点气？喂，甜甜。哎，思清，行长让我问你，咱们存款的事怎么样了？已经谈妥了，明天清晨会来行里办手续。啊，好的，好的，好的。我现在在去年会的路上，等我回去了再跟行长汇报。好，拜拜。还真有本事，难怪我们这些人里就他省这最快了。我就是挺好奇他是怎么搞定客户的。艾莉，你少阴阳怪气儿，别以为我听不出来，你是在暗示思清交际花。我看你就是嫉妒他。这可是你说的，我什么都没说。我们应该感谢思清啊，要不是思清，我们的年终奖怎么能拿这么多呢？
想要年终，怎么办？去你的年终奖！我顶着姨妈拼死拼活的喝，还要听你们叨叨，他妈当老娘什么啊？升职是吧？爱谁升谁升，我不干了。我是景琛。我管你谁啊？谁让你这个时候打电话的？我跟你熟吗？